欢迎收看中天晨报，我是孙依林。Good morning to our viewers around the world. 大家早安，到我们的气象时间，要来关心一下今天以及周休假期外头的天气状况了。好，要提醒大家，今天清晨外头依然都是比较偏冷的，尤其是整个西半部地区，因为受到了辐射冷却作用的影响，所以温度都会来得蛮低的。今天清晨的最低温就出现在新竹关西，而且这个是6点38分的低温，是11.3度，是今天全台的最低温。所以还是要提醒整个西半部地区的观众朋友。入夜之后跟清晨的这段时间，外头的确都还是比较偏冷一些哦。早出晚归的观众朋友就要特别的注意了。那么今天还是要提醒北部地区跟宜兰，因为受到了东北季风的影响，所以还是比较偏湿湿凉凉的天气哦。